明天出发猛赛，中国父亲带2名师傅来老挝助力大哥建房。出发前给大伯送冰箱，亲戚关系缓解了吗？明天我们就准备出发猛赛了。我老爸也在家里面找好了大师傅，准备过来了，一切都准备好了。然后这一次修房子，虽然说中间有一点点坎坷啊，有点困难，但是我们都摆平了。车到山前必有路嘛。什么钱呀？这是表叔给老妈的，然后老妈说我们4个人一人分一点。那我们肯定不要了。对啊，就大哥要建房子嘛。你把我各位你就说你希望他把他让他给我自由活动，他可以跟他来一点。我的那一份就给大哥吧，大哥也是家里面还有这么多小孩，也要上学，又要修房子。哎呀，这个钱就留给咱们用吧，这个。拿着吧。不用，你要建房子就这个钱就交给你了。拿着，这是你建房子的。本来就要帮你建房子嘛，怎么可能还要这个钱嘛？都是谢谢你们了。做一个大哥，这边家里面有什么事情我会帮忙的。在群里面有些人说了什么的，你们不要放在心里面。这次建房差点没搞成啊！哎呀，这个人嘛，就是有什么困难就解决就行了嘛，没事的。我爸打电话来了。这边下雨还听着。今天好。哎呀，好久没看到你了，想你了。我的玉米都晒死了，我的黄瓜晒死了，我的辣椒、黄瓜全晒死了。嗯。今天我们过几天见啊。我们这边就凉快了，过来这边就不热了。诶，下雨的时候，不下雨的时候还不是热。过几天我带2个师傅过来了哦。好。在你们过来就我就不担心不会修房子了。好呀，师傅过来了，他们会教你的，以后你就学会了。一定要学的，我好好学。就去建房也好啊，因为我们这边也是很多人都是在外面去买地去了，很多人都是想去外面建房子去了。做打冒风给你吃。可待着。收拾东西了，这边三哥在跟他们打招呼啊。说啊，半年见不到我了，我们要去猛山了嘛。对，你们可以还好好的聊聊天。搞帅一点啊，以后就变成城市的人了。这个门坏了，把这个门修一下。然后去搬阿华的冰箱了。这个不能这样弄吧？能啊，要下面，不是上面。自己拦起来了的。因为冰箱不能横着放，所以借一下那个小美爸爸的皮卡车开过去。但是他的车有一点点的问题，需要去县城修理一下，也不知道那零件到了没有。前几天他已经在那个修理厂订好了零件。你好，等我给你买个火腿肠，来配合一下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他害羞了，刚才都配合的好好的。拉手，哦，要说憨话。你好。拿手。拉手。走，带你去买火腿肠去，是不是？走，小卖部，走。冰箱是母亲家给阿花买了，我跟那个母亲家说好了，送给大弟。跟阿花说一下吧，现在其实小孩子什么都懂啊，毕竟是阿花的东西。可以呀，没关系。行啊，那这样阿花都知道了就行了，就送给大爹吧。前我去上学，住到大爹家2年多了，挺辛苦的。毕竟在大爹家住了这么多年。对，太远了这个。大理。准备去给阿花开那个转学证明了。对。
以后就不在这边读书了。大哥，以前也是这个老师教你的吗？现在又叫阿花，他不认识你了吧？老师现在不认识你了吧？以前不认识，你这么久了，10多年。都老了，大哥都老了，不认识了。有了这个就可以去其他地方读书了，是吧？对呀、证明拿到了，这是。老师说阿花不爱说话，他说。啊，就说他性格有点内向。对。已经把这个冰箱送到了大爹的家门口啊，准备给大爹搬过去。但是听说好像大爹不在家。他们2个呢，他们都好高兴啊，就是像我们那边以前我们没有冰箱的时候一样的。大妈肯定等会很开心的。冰箱，这里勾住了，背得起吗？可以，肯定是背得起啊。没事，没问题。哇哦，大哥好厉害！要扶着。扶着的，扶着的，你放心。啊，大哥好厉害，背就背过去了。爸，冰箱不行啊。画个对白眼，这是大哥的亲家送的。对。画个对白眼，画个对。他夸你了，他说还给他们拿肉啊，还拿糖、拿冰箱来给他们，谢谢你。还给他拿衣服呀，还给他拿吃的呀，各种各样的，还给他冰箱，说。生了中国人，生了中国人，这里不是中国呢，是德呢。爸爸说他什么都没有，所以我们什么都给他搬过来了，心疼他嘛。大妈不是个胶囊这里。没事啊，我主要是也没有什么，本来说想买几张床过来的，但是我们时间来不及了。主要是他没有什么给你们，他什么都没有，大妈意思。没事，不用给我们什么东西。对呀。这人给我的吧，还没。差不多。在那吧，哦，不听。好，但是好，跟你们做个那个可能是对不对？他说也是行。大妈说太好了，以后就有肉了，就可以放在这里面了，有菜了就不用熏了。我知道了，很快。谢了，回家谢了。不用谢，不用谢。谢了。笑了。大妈带2个小孩啊？对呀，大妈带两个小孩呢啦。你个爹呢，大妈？天天都是带2个小孩，我这个还想让我抱他嘞。哎，是吃的干什么？回去了。因为差点快吃下课。不吃了，我们还有事。我现在都快听得懂他们说话了。他话的你都听得懂了，对吧？他说一样都没有，但是在这里吃个饭嘛。你问我俩话的。拜拜，别客气了。拜拜。你下次又来玩，他们说。好的，大妈，那我们先走了。拜拜，什么比赛？他们说麻烦你了。不麻烦。太麻烦了，他说。谢谢你们了，他说谢谢我们，他说我们太破费了，就是给他们拿冰箱回来，也给他拿东西，很多东西来，他都不好意思了，他说没有什么东西给我们，他心里面过意不去，他们说。冰箱给大爹大妈拉过来了。其实我们前面一直都有一点点误会的点是在哪里呢？大爹只是为了这个大家族，那说只要你不说分家，老丈人去世才3年，3年不贴红对联，这边也是5年不能分家。那大爹就说了嘛，可以过去建一个简简单单的，然后在那边，然后读书的时候在那边，没有读书的时候就回来这边，过年过节多回来，不要把这边给忘记了。今天我们是借小美的爸爸的车过来的，但是他这个后驱爬不上来了，后驱车所以不容易爬上来。下雨了，下了好几天。大哥在那里摇，后面太轻了，前面太重了，所以他走都走不了。现在准备倒着上来看看，看能不能上来，还是不能。能不能冲得上来？加把劲儿就上来了！
还是没爬上来，失败了。再冲一次，看一看能不能冲得上来。爬不上去了，大哥在这里望，好多小朋友都来看来了。这个车是彻底的摆了，因为前面很重啊，前面这个头很重，后面轻，又是后驱，根本就上不去。我准备把我那个车开过来，开上4驱，然后拉上去，也不知道行不行。但是人多，你看姐姐把她推上来，他们还夸说，我妈妈就有一个女儿，但是觉得嫁得很值。她说嫁给你真的对我妈妈他们好好啊，他们都好羡慕。姐姐他们说我嫁对了，他们都替我开心。他们说，他们在那里一直跟我聊天，他们在那里夸。